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巧克豆子。嘿，距离上次发片时间真的很久了 ，sorry 啦，不是故意的，因为我上次有录，有发，但是因为电脑问题没有发出去 ，sorry。那因为上次的记录档我删掉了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来重玩一遍。我们今天要玩什么呢？玩麦块。麦块的，我看看哈，是由红石口袋哈记大大制作的森林小屋。这个地图有一段历史了啦，也不算有一段历史，有一段时间了。可是我想说，最近没有什么东西好玩，就来重玩一下。那从这边开始读。对了，先讲哦，这边惊吓前还有。我在惨叫之前，我是不会提醒的，因为个人我是非常之胆小，所以虽然玩过一次，还是会被吓到的。那我们来念牌子吧。欢迎来到森林小屋恐怖解谜游戏。感谢您游玩此地图，此地图需要搭配指定材质包，后方可测试有无安装。有安装了，这下喵哥。这是什么？我不知道。在你游玩此地图之前，请先遵守以下几点规则：请将亮度调至25%以下，25在哪里啊？我调50啦，因为到时候录影程式录出来会比较暗一点。完成。设为简单8唱，可以上简单8唱，在哪里？8唱可以哦。请勿在游戏中输入任何作弊指令。若患有气喘、心脏病、高血压或孕妇、胆小者，请勿游玩此游戏，后果一概不负责。观众要是真的有这些状况的，也不要看哦，不然你会后果真的不负责。若在游玩中有任何不适、不舒服，请立即暂停游戏。那如果不敢看的就暂停一下吧。请勿离开游戏地图范围，那里并不安全。好，请详阅拿到的书籍，破关线索在里头，当然也有可怕的东西。一旦开始游戏，请勿断线。一旦离开游戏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有那么可怕吗？此地图为单人地图，若一定要多人游玩，请手牵手一起行动，请一起行动。我旁边有人吗？有吗？你要跟我走吗？不要啊！请以全萤幕游玩。不好意思，我在录影，所以无法。还有，请不要挑错字，有错字吗？我没看到哎。开始键。看屁哦！游戏开始。游戏剧情：你是一位警察局长，叫博源，出生于1982年，是一位32岁的壮年男子。晚上11点，值班一个人守在警察局，电话铃声响起，噜噜噜噜噜噜。博源为中外一分局局长，为您服务。女子声：救我！拜托，快来救我们！博源，好，你们在哪？发生什么事？开启了 GPS 定位，开始追踪信号来源。拜托，快来救我们！电话被切断，丢丢。GPS 列出了讯号发出的所在位置。看来这次又是一个麻烦的大事。今天其他同仁都出去执勤了，局里又不能没人顾，但事态危急，顾不了那么多了。赶快准备出门吧。提示：后方柜子放了各式物品，携带物品会影响到剧情发展，可全带也可以不全带。OK。好帅！我音乐有没有开？音效音乐关闭，我必须调小声一点，这样应该 OK。继续。哪块？第二任局长鱼竿大大。我真的每次都被那个音效吓到。第一任局长水狼，进去。
不好意思，我先拿一件，防身用。哎，拿不到。哎，看看，铁桶拿着，电锯、剪线器。上次来修电脑的工人没有带走的工具。上次没收一个犯罪工具，封在局里好久了。没有东西 ，no， 空水桶，空水桶，灭火器没了，还有吗？应该是没了吧？没了，那我走了，走了。OK， 我真的很好奇，这个它材质包里面这个到底是什么东西？超帅的！充气要饭五春风，特征常常念错字，不是五叉风吗？怎么变五春风？充气要饭老皮，特征常对路人说男的也不错。通气要饭小强，特征身长2公分，害怕拖鞋。通气要饭阿石，特征没穿裤子乱跑，内裤还是爱心的，冰城的裤子是邪恶的象征。你现在看不到。通气要饭阿谦，特征对警察局长不敬。特征要饭通气要饭双月。常常恐乐哈记哦，坏坏我爬上 ，sorry， 还你。哎，等一下，我现在是冒险模式，为什么我可以拿下来？哎，真的耶，为什么我可以拿下来 ？sorry， 那应该是没有东西啊，头颅应该不用带吧？还有东西吗？这应该是电灯吧，我在猜，管他的。酒肉，森林小屋恐怖解谜，哈记出品，红石口袋地图制作。哦，帅，这到底怎么做的？我真的好好奇。开始哦，应该是这里的吧？根据 GPS 显示，信号从这里发出的，前面似乎有一栋房子。提示：此地非常危险，请勿尝试离开地图范围。若遭遇不测，后果自行处理。应该不会有怪物吧？到了。还是被吓到了。这栋房子看起来有点阴森，不会是恶作剧吧？大门锁上，也看起来没有电铃。旁边墙壁似乎可以爬进去。都已经没路了，你还要爬墙壁？你真是不就是一定要作死吗你？现在应该还不会装 scare 吧？牙屁呀！What the F？ 里面有人喊，就是这里没错。大门看起来没有锁上，人命关天，顾不得害怕恐惧了，得进去救人啊！等一下，我声音好像开太大声了，我调小声一点。好。咱现在是戴着耳机的状态，如声音太大，我怕我耳朵等一下会先抓掉。我忘记这里有没有东西了。大门，Coder， 该死，门被锁上了。Hello， 有人吗？请问有人吗 ？Hello，somebody hear me？ 看起来应该是没有。龙屋背后那个像酿造台后面那个有点像一个东西，可是我不知道那是什么。
哦，点到投掷器，这是啥？人偶娃娃成就物品。那手上好恶心哦。还有吗？没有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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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，按到。没有。先从这里是哪里？先从这里好了。这里有一扇门是开的。没有东西，没有东西，没有东西。哦，有东西。旧报纸sorry， 我刚刚电脑记忆体突然满了，我刚才清了一下，现在还可以再用一点。那刚刚我们已经录了10分钟，我想我们就是以20分钟一集来计算好了。我不知道这个地图它可以玩多久，可是就是以20分钟为一个 EP 嘛，好不好？不然我电脑容量最近好像塞太多东西了。那我们继续。2004年12月23日，7名癌末女童离奇失踪，搜寻2个月，仍毫无消息。2个月前，7名癌症末期7至8岁孩童在医院离奇失踪，院方警方出勤30多人参与搜索行动。2个月来已经采取地毯式搜索，但依然没有找到孩童的行踪。失踪的7名孩童皆是癌症末期、身体相当虚弱的孤儿，在孤儿院时突然发现异状，送往医院检查，已是癌症末期。经过化疗数日，却在某早晨发现7名孩童的病房空无一人。7名孩童离奇人间蒸发。前一晚见过面的杨医师表示，孩童们情绪稳定，和平常没有太大的差别。目前调查局不排除是绑架行为，但到目前为止尚无任何人收到勒索电话。警方现已针对医生护士着手进行调查。目前消失的病患主治医师皆为杨医师，警方不排除杨医师涉案畏罪潜逃，同事却已不以为然，认为事情另有缘由。挺好，怎么卡卡的？好，没事了。继续。那这边还有东西吗？楼上应该是还不用提。休息室拿不到。实验室还没开。有东西吗？为什么我房子里面会有这一堆东西啊？真的不懂。有 miss 掉吗？有吗？我想要把所有成就都找出来。可是听说哈基大大他藏成就就藏得很隐秘。对啊，所以就不知道他到底是会藏在哪。可恶啊！3，就想说奇怪，这里窗户一定有鬼，管他的。实验室不是在那一头吗？那这个什么地窖？这个厕所，等一下看一下这边有。2个，应该不会在同一个地方放2个吧？那放轻松，走进去。我只是来找东西的。旧报纸2之2，等一下再来。
没有没有都没有，没有没有，哎，这是漏斗啊，可是没有东西，没有没有都没有，快速搜索过去，都没有，没有，没有都没有，竟然都没有，哎，你住，放我下去 ，Let me go， 哦，走开了。这里呢？哦哟，小土场儿都没有了，快处理过，什么都没看到。人家在上厕所嘛，对不对？人家在上厕所，我不要打扰他。我们也上厕所，我们在上厕所。这压迫感好重，怎么会有人这种房子下去啊？这种房子他也生活得下，就是压迫感超重的，要求消失了，大概也在这里，对不对？这里还是哪里？这里吗？哇，他尿出来的竟然是地窖钥匙。Sorry， 我真的不是故意要呛的，可是。Sorry， 可以无视我刚才那句哦。我刚才什么都没对他做，他就开了，这么帅。我们只是进来拿一下东西的，他应该不会突然站起来，跟一开始那个一样吧？应该是不会啦。猪肉不知道放了几年的肉，看起来应该是猪肉，烤一烤应该还能吃吧？你要吃这个已经不知道放了几年的猪肉，没有没有，有没有东西？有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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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东西？没有。有没有东西？都没有，怎么可能？有东西，看到你了，碎肉块。对哦，那还没读哦。2004年12月28日，消失人数又增，医生竟也失踪。前阵子消失的7名孩童案尚未解决，接受审问的杨医师却在前晚失去联系。在目击者见到一位医师离开医院，警方调阅监视器，确认是杨医师开车离开市区，前往山区。警方为此展开调查，以组成特侦小组展开搜索，但成为广大山区森林搜索困难，至今仍下落不明。主治医师杨医生是负责照顾癌症病患的医生，离奇的失踪令同事感到非常压抑。同事表示，杨医师平时认真负责，积极研究不治之症治疗方法，不时熬夜研究药物，对于畏罪潜逃的说法非常不认同。OK， 所以这里是没东西咯？没有吗？没有，那我走了。确定？上面应该点不到，那就算了。走喽。你这是要干嘛？那个音效真的很讨人厌。我真的被他吓到，这应该不算破案方块吧？因为我空手打，无非就只有他可以打。对啊，就只有他可以打，应该就是我打吧。谢谢你，不客气。所以刚才那是电线吗？被电死，被电到死是很难受的。我有体验过，可是我还活着啦，对，我还活着，但是被电真的是有够难受的。我看看哦，这里是休息室，在那边，这到底怎么做的？不能看下面。
没有。上面医生笔记有个在那边，有一个在那边，看到你了。哦，找到。You have anything for here? Anything? 哪里可嘞？老鼠洞，老鼠洞应该是要丢碎肉块。是的。吱，老鼠洞一阵骚动。隔壁门似乎开了条缝隙。那这是干嘛？这应该不会有密码之类的吧？我的，我干了什么好事吗？我刚刚只是关了灯呢。等一下我看我们已经录了20分钟。哦 shit！Sorry， 我们刚才猫叫吓到我。我们已经录了20分钟，那这一集先用医师笔记来做个 ending。2004年10月23日，礼拜六 C8RU4 药物测试报告。癌细胞获取控制细胞再生能力增强。实验体细胞，Sorry， wait a minute。OK， 没事。癌细胞获得控制细胞能力增强。实验体癌细胞逐渐减少。实验已到了最后阶段。这药物目前到目前都很成功，终于不必再培养老鼠了。但最终还是要人体实验。为了研发 C8RU4 药物，必须要培养一整群的白老鼠。为了避免邻居抗议，只好搬迁至城外森林。盖了这间木屋虽然很讨厌鼠，但繁殖能力强，是拿来做实验的好实验体。虽然偶尔会有老鼠逃出笼子。主任和小兰聊了很久，小兰也明白，也愿意试试看。虽然老鼠实验体皆测试成功，但是仍不放心拿小兰当实验品，因为测试药物不合法，只好带她半夜出城回实验木屋。对于病患消失，只能以失踪为由，假装不知情。我不确定接下来发生什么事，我只希望药物能够成功，并悄悄带她回来。OK。好，那这一集就先到这边为止啦。下一集的话，应该会做成一个系列。好啦，那这一集就先这样喽，拜拜。记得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在左下方有个喜欢跟左下方有一个我忘记了，反正呢，在下面有一个喜欢跟订阅，记得给它按下去。然后有什么意见跟想要我玩的游戏呢，就在下方留言给我哦。可以随时去订阅我的，不对，应该说可以去我的粉丝团按赞，然后订阅我的 Facebook 跟还有推特那些的。对，然后 YouTube 这边也要订阅一下哦。这样才可以确认到最新的影片动态，然后看我被惊吓的样子。我到底为什么要这样自虐啊？随便啦。那这一集就先这样咯，拜拜。